就一般嘛，一般这样，圆弧形也可以。看这边，看这边，小朋友看这边，好 ，OK 了，好，可以了。OK， 小朋友看我。对，我刚刚有听到有人叫他名字，他叫什么犬？黄金猎犬。很好，你们好聪明哦。然后他还有另外一个名字，就是他自己的名字，就是每一次吃完晚餐祷告之后都要喊的 Amen， 好不好？一起喊 Amen 啦！1、2、3。Amen。好，小朋友，刚刚的狗狗聪不聪明？能看到狗狗玩什么？飞盘，对不对？还有会保护主人，对不对？还有一种狗狗。